收到粉丝寄来了一台苹果机器，相信你们已经认出机型来了。不过我要告诉你们，大伙儿都认错了，这是一台 7P 改的 8P。 那手机是什么故障呢？我们来看粉丝给我写的小纸条。曹帅哥你好，手机主板漏电严重，每次没电后自动关机后就无法再开机，以前一直都是发到华强北去维修的，也没处理好，而且每次都要换电池，后来又换屏，震动马达时有时无，换过了也不行。看到这里我就有点纳闷了，难道每次都是电池坏了吗？没这么邪恶吧。带着疑惑，我们来看一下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的这台手机每次去维修都需要更换电池，而且每次更换后都用不了多久。插上充电器，可以看到手机没有任何的充电电流。老规矩，再拿自己的手机插充电器，可以看到电流是有跳动的。至于为什么这么小呢？因为我的手机电已经快充满了。这机器真好，尾巴螺丝都没有，又可以让我少拧2下螺丝刀，所以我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偷开机器。仔细一看，我的妈呀，瞬间强迫症就给我整犯了。这螺丝乱打不说，尾插也没有扣下去呀，尾插排线部位的铁片都没有，真牛逼啊！原来大婶都是这么修机器的，所以我现在也能理解为啥机主会用的这么痛苦了。我们再来看一下这张屏幕，这搞的都是啥玩意儿呀？啥屏幕我们就暂时不讨论了。最牛逼的是，这个灯光线路居然没有一点绝缘。你要知道，这条灯光线路可是17伏电压呀。我们来上电看一下，按下开机键，可以看到这个电流显示是可以开机的，并且主板不存在起跳电压偏高。难道是它的屏幕坏了吗？我们找来一张测试屏装上，扣上电源线，按下开机键，熟悉的图标出现了。等待了一会儿，手机成功的进入了系统。会不会是它的屏幕没有扣好呢？我们又把粉丝的屏幕装上，扣上电源线，按下开机键。从这个电流可以看出机器已经开机了，但是屏幕没有任何显示，会不会是没有背光呢？所以我们拿出光头强同款手电筒，对着屏幕一顿猛照，可以看到屏幕确实没有显示，那么这个屏幕应该就是坏的。我们再把主板放到显微镜下走一遍，这不看不知道，一看吓2跳。此时此刻，作为强迫症的我，请问如果要用优雅的文字来表达我对这位修机大神的崇拜，我该怎么说？你们帮我想一下，然后在评论区告诉我。主板清洗干净后，顺便把这上面的残胶也全部去掉。今年2022年，曹师傅的16年就这样奉献给了通讯行业。这16个年头，清晰地见证了曹师傅头发的一点一滴。作为服务行业，曹师傅深知能走到今天特别不容易，都是新老朋友的支持。所以曹师傅也和很多优秀的维修师傅一起努力地帮助大家。当然这其中也不乏看到了很多的老鼠屎，但是我们今天呢不讨论老鼠屎，我们来讲讲这台手机该怎样修复它，以及一些注意事项。主板电池座这个位置中间检测角有点塌陷，需要往外挑一点，不然可能会出现充电的时候检测不到电池数据。这台机器主板没有啥大问题，主要问题就在于机壳。可能有朋友会不理解 7P 费力改 8P 究竟它有何意义，这话讲的好像我能理解一样。它那壳子改装的是非常的 low 呀，而且大象头镜片那个位置还是裂的，不仅照相不清晰，而且我轻轻一抠，整个像头处就像楼房坍塌了一样，直接掉下来了。幸好我跑得快，差点没把我砸到。那么怎样修才划算呢？因为客户的振动器是坏的，尾插天线处也是断的，所以不折腾了。我们的维修方案是找小花代件后壳总成，这样直接把主板装上就可以了。一来呢又稳当又省事，关键还便宜。应客户的要求，把机器浑身都换成黑色。其实这台机器是客户在某鱼上面购买的，他说这台机器的故事老长了，说多了都是泪，也算是自己给自己买的一个教训吧。你看吧，我都说了好多次了，那些平台要少碰呀，答应我以后不要再碰这条鱼了好吗？那里有一群很坏的人。不过话又说回来，你们发现没有，都是贪便宜的人多，坏人明显不够用呀。
粉丝让我们帮他确认一下，主板真的需不需要维修一下。哎呀，我觉得是不是就该问你要点钱，你心里才踏实呀？说没问题，他就没问题呀，非要没问题，然后收你点钱，你心里才踏实吗？好了，视频都看到这里了，你们来总结一下，为什么这位粉丝会被折腾得这么累呢？如果以后你们也遇到这种问题了，知道该怎么做了吗？最后我想说的是，一个合格的维修师傅都应该是先做人再做事，而一个负责任的维修师傅往往都是心比较细的。比如大猪，你又想夸自己是吧？唉，真是人生无常，大肠包小肠。